啊，这个像什么啊？像三爪鱼不？特别。昨天晚上下了一宿雨啊，今天早上是晴天了啊。就因为有朋友要这个狼毒啊，起个大早来挖。要么现在的天晴天，中午时候太热，根本就干不了活，尤其是在这个林子里吧，非常非常闷，就像透不来气似的。已经干一气了啊！看这脑瓜门哈，哇哇的。给大家看一下啊，现在狼毒是长什么样了？看见就是这样式的。它叶子现在已经都有点要枯萎了啊，现在估计要休眠了啊，再过一段时间，用不了多久了哈。这嘎子有一堆儿，完了这嘎子还有一堆儿。你看那个叶子都现在发黄，完了早上的时候啊，就先刨了这些，特别难挖啊。主要还有这个蚊子啦、虾蒙了、小咬了啥的。一门在盯我，完了，今天呢弹这个蚊香盒，现在蚊香盒也能起到点作用，但是作用不大，也是很咬。啊，咱给它挖出来，看看这两株能有多大。这是其中的一颗啊，这个是长这种形状的，这个根儿啊有点挖坏了啊。完了，咱看这个，啊，这个像什么啊？像三爪鱼不？特别漂亮哈，这个，而且这个形也好啊，这形多好看！哎呀，一天早上就挖这玩意儿，真累。又累又咬，哎，又来了2颗，哎，装着，这就是山里人的生活，向不向往啊？春天的时候啊，开春了，可以采野菜、掰刺老芽、采黄瓜香，帮现在了又能采灵芝、挖药材啊。再过一段时间，蘑菇、松子啊，只要是你不待着啊，你就是这常年都有活，只是冬天没有活了。冬天现在不采伐了，已经都是停伐了，我们这嘎达受保护了啊，也不让采伐了。就冬天能待着，冬天吧还比较冷了一下，30多度。冬天猫冬啊，冬天也有好处，酸菜炖大鹅，小鸡炖蘑菇，对不对？哎呦，这种林区生活，想不想感受一下吧？